昨天赚到的钱还没来得及花，今天又来赚钱了。干修车这一行不一定天天都是处理故障车的，偶尔也会来一些做常规保养的。今天第一单就是来换机油的。吉利帝豪自从收购了沃尔沃后，自家的发动机也用上沃尔沃技术了。你看机油滤芯都通用了。大哥，这油要的一般，不太符合常理。接着来第二单，丰田雷凌。自从年审新政后，这款车有点吃得开了，不管是 OBD 还是功率测试都能轻松过关。这辆车就是大家所说的1年2箱油。你看出厂日期是2015的，到现在2024了，9年多的车才跑了3万多公里。第三单，哎呀，捡漏，轮胎螺丝断了，先去了旁边的补胎店，人家直接不搞，给指引了过来。而这种小儿科项目那是非常符合汽修工干的活。热门车卡罗拉的轮胎螺丝必须得有现货，新老款都通用的。你看汽修工装轮胎螺杆是这样的，打点润滑油再安进去，然后找个大一点的螺母与新的螺母隔开，最后上电炮收紧就可以了。你看现在好了吧？因为空间有限，你是没有办法敲打进去的，只有此办法是比较方便的。就这样10来分钟顺利完成任务。接着来第四单，年轻小伙早上起得太猛，不小心把邻居车的倒车镜干碎了。问汽修工这里有没有卖的？这个小哥也是运气不错，汽修工前段时间刚好备了一对，这个话痨，赚个10来块还得赔了。第五单，宝马530是来换机油的，全合成6000公里换一次，爱车人的生活就这么朴素无华。你看这油还是亮晶晶的，这个机油滤芯真不好拆，周围全是各种电线和管道。视频为证，我是换了的，没用化氢剂。你想想刚才放出来的机油，真想用一个干净的盘子接起来给我的小奥拓用。这边宝马刚换好机油，那边又来车了。长安神奇这活简单，说好的价格，结果给砍了一刀。故障问题是车门内拉手两边都破损了，要统统给换掉。你看是不是简单的要死？我承认这回我错了，错就错在把活干得太简单了。大哥死活都少给了10块，下次我得把门板卸了再装，要弄复杂一点才好收钱。今天午饭有点晚，搞了点白切鸡配点姜葱油，味道不错，还有菜心。北方人可能吃不下这种9成熟的鸡肉吧。吃完饭接着干，货运大哥买了套行车记录仪，他自己装了，只能看前面的，后面的看不了，后面的线路都没装上，肯定是不行了。他说不会弄，问我帮忙装一下要多少钱。都老街坊了，直接就报了2斤黑山羊，要重心不限的，我感觉这价格很合理吧。大哥也是同意了，还说主要倒车的时候要看到后面才踏实。还别说，这个花了5个字才装好。上电测试，你看现在好了吧？不过清晰度差了点。大哥买的也不是品牌，算球吧。这个线就这样扎起来吧。货车的底盘就这样，也没地方藏的了。还是那句话，大哥表示非常满意，爽快付了款。今天干的活都是很简单的，一点技术含量都没有，不过能赚钱就行了。好，明天见，拜拜。